终于闯到最后一关了，马上就要见到我的桃子公主了。恶龙，给我出来！接招吧！呀呀呀！停停停停停！跟我玩乒乓球算了，换交换场地。哼！哎，小瑞小，小瑞小，恭喜我！你等着，我去吃蘑菇，回来收拾你。哼！哎，不是马里奥，等会儿有话要说。哎，小龙人，小龙人，小龙人摘不出来，我跟你急药，真急药。我不是小龙人，我是恶龙。我问你，你刚才上哪偷懒去了？哎呀，公主啊，赶紧的，收拾收拾。为什么？你家老爷们接你来了。谁？马里奥。还把我绑起来。干啥呀？我一定让他看看，在他打游戏的这段时间里，我在你这里受了多少委屈啊！啊啥啊？快点！啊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觉得绑不太好啊。如果打，是不是来得更直接？打快了！哎呀，打狠了，这是。恶龙，受死吧！来来来来来，今天咱俩不打了啊！赶紧把你家老娘们接走。哎呀，他太能折腾人了，我可受不了了。你同意放他了？我早就同意了，他不走啊，非等你闯关来救他。来，赶紧那个走走。哎呀，又碰巧了，烧瑞，你手真欠呀，烧瑞，我再去找蘑菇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别找了。搁这有啊，谢谢你。哈哈哈！公主，公主，小桃啊，马里奥，我在这儿啊！我的妈，什么玩意儿？什么玩意儿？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刚才是不是把我打蒙圈了？啊，我怎么出现幻觉了呢？怎么的？在我眼前出现了两片蚊香。什么蚊香啊，眼镜，他玩游戏玩的眼睛都玩坏了。对呀，桃子公主，为了救你啊，我几天几夜玩游戏不睡觉，饿了就吃方便面，终于打到关底见到你了。公主，跟我回家吧。哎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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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凭什么跟你回家呀？凭什么呀？啊，你整天沉浸在你那破游戏里，你管过我吗？和你那傻兄弟在那水晶管子里钻来钻去，顶砖头顶个头破血流，在你心里我还不如一个蘑菇。照这么下去，我早晚成为游戏寡妇。你看人恶龙，你再看看恶龙哥，长得多磕碜，但是他有一颗善良的心，他每天陪着我，逗我开心，陪我玩游戏。什么天天飞车，天天爱消除，天天连连看，这两天还出了一个什么天天炫斗。这一天天的把我龙哥累屁了。行了，别说了，眼泪该出来了。我说你俩以后啊，回去好好过日子，别总玩那游戏了，干点正事儿啊。放心吧，恶龙哥。嗯，公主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玩游戏了，我会给你一个最完美的爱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真帅，真帅，真挺帅呀。哎，对了，马良啊，如果咱们俩走了之后，那恶龙哥在他的游戏世界里多孤单呀。对呀，放心吧，只要你不玩游戏呀，我就退休了，我一定会过好日子的，放心吧。啊，来，可以祝福我了。恶龙哥，祝福你。哎，我又想了，气儿不气儿，气儿不气儿啊？是啊。恶龙哥还有蘑菇没呀？没了，怎么办？还怎么办？就认地吧，跟大哥再见。大哥，再见。